服饰店员工夺门而出，因为这时隔壁传来打斗声。果然没多久，隔壁大楼就看到一名穿五分裤的许姓男子，以及另外一名穿牛仔裤的林姓男子，两人扭打成一团。虽然过程只有短短1分钟，但2分钟后警方抵达，才知道居然是为了咳嗽声。伊透早的时阵，伊拢会徛到这，他就是很咳嗽，你知道？他想到，起来，有时候我都会被吓到，你知道？原来这名许姓男子不满同楼层住隔壁的林姓男子长期在他家门口咳嗽，多次劝诫无效，两人在今年6月底一起等电梯时，再度为了同话题争吵后变成全武行。真的，我已经跟你讲很多次了，但是他还是一副那种无所谓的样子。他一次就跟我讲说：“你不要在那边跟我543啊。”许姓男子说，双方有肢体冲突，否认打人，但检方调查后发现林姓男子有脑震荡以及鼻子挫伤，将许姓男子以伤害罪起诉。他说喉咙痒，可能是喉咙过敏吧。如果不晓得他的话，从后面有时候真的会吓到。这打人的那一位呢？爱喝酒就有事情。邻居说，这起冲突恐怕双方都有问题，但到底咳嗽声有多困扰？我们实际测试，咳嗽声高达110分贝，等同放鞭炮。但如果隔着一扇门，人超过60分贝，如机车怠速，长期下来都恐怕让人精神耗弱。因此，双方谁对谁错，恐怕都还有待法院审理后进一步厘清。TVBS 新闻庄世雄、徐继宏、何一信高雄报道。